哎，老婆，你买蛋糕干什么？这不，今天有人过生日吗？过生日？咱妈生日不是刚过完吗？还能给谁过的？给她自己过的呗。小妹，不是，菜齐了，吃饭吧。妈，你看我嫂子多会过日子呀，过个生日还知道给自己买个蛋糕，一点儿也不会省钱。不是的，小妹，我看也是的啊，过个生日有必要搞得那么大张旗鼓吗？哎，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赶紧吃饭吧。哟，我嫂子可真疼我呀，明知道我爱喝这个金桔柠檬百香果茶，还专门给自己冲了一杯。不是的，小妹，我现在怀孕了，不想喝白开水，所以我想先替你试试口感怎么样。你自己想喝，少拿我当借口。点点，你别没事找事啊，你嫂子买了这么多呢，你想喝自己去冲啊，没长手啊你。哥，我就说他两句，你就这么护着他，他一个叫你家的外人，你犯着对他怎么好？我身体不舒服，你们先吃吧。看你把他给惯了，我倒要看他今天这个蛋糕到底买什么样。今天是我的生日啊。今天是你的阴历生日，你自己都忘了吧？你嫂子一大清早就起来忙活，还给你买了那么多的金桔柠檬百香果茶，你这样对她，你良心哪去了？妈，我错了，我就是给嫂子抱歉。嫂子，我错了，你别生气。送你三月的风雨。